The night is still young. 还是你们跟西部的一样，搞点贵了，哎，早点了，家困了未？有些回去要跟那个家泡棉花喝，有没有赶着要回家泡奶的？你看比那个老伯 steady 带整个 baby 来的，你看 ，Hello baby 几个月？一岁，会不会太大声？以后你他长大了，你记得要跟他讲，李亚，你爸爸30多岁才第一次看演唱会，你一岁就看了，然后那个 baby 一定问，啊，你带我去看谁的？